你喜欢什么颜色？你的衣服的颜色。大部分中国人都喜欢红色，红色的帽子，红色的衣服，红色的围巾。你喜欢什么颜色？你的衣服的颜色。大部分中国人都喜欢红色。你喜欢什么颜色？你的衣服的颜色。大部分中国人都喜欢红色。红色的帽子，红色的衣服，红色的围巾。